今天人气话题要带您关心，全台3级警戒再度延长，但是一到周末，宜兰各地还是出现好多游客。为了避免人潮涌入礁溪、头城等观光胜地，宜兰警方也加强稽查各大风景区。另外，在宜兰南方澳也出现了人潮，像在南宁鱼市场，这几天都有外地游客来买鱼货，现场人真的太多了，让渔会祭出总量管制，市场内的人数上限一度来到了70人，只要超过人数就不得入内采买。市场内民众挤在狭小走道，肩并肩挑选鱼货，就怕民众买到忘我，把防疫抛在脑后。市场人员持续提醒民众拉开距离，站远一点，不要太近了，不要太近了。这里是宜兰南宁鱼市场，周末2天一连出现采买人潮，市场只好祭出总量管制，人流上限70人。70啊，然后再来5个出来，对。5个这样子。台北鱼。今天来南方澳这里是要买方便一下啦。买鱼是不是？不是，我们今天要想上厕所，顺便逛一下。外地游客实在闷不住，不止来到南方澳，同为观光胜地的头城也出现车潮。麻烦请尽速撤离，否则将依传染病防治法依法开罚。还有礁溪多个风景区也陆续出现游客身影，警方加强稽查，果然查获民众无视规定擅闯管制区。发现有一中年男子仍无视风景区公告，擅自进入管制区游玩。警方依规定现场录音录影，全程搜证，并依传染病防治法函报宜兰县政府裁罚。3级警戒在延长，民众却仿佛自行解封。一旦防疫出现破口，只怕解封之日遥遥无期。这宜兰综合报道。